欢迎回到 Zero， 我是莎宾娜。大家应该都知道我们在做废车回收服务，但除了废车，我们还要在做家电跟家具的回收服务。今天这一集就要针对家电回收的 Q&A 来做回答啦。在开始之前，工商时间。 家里如果有家电家具需要回收，请尽早跟我们预约，避开农历春节的高峰期哦。废弃大型家电，冰箱、洗衣机、冷气机该如何处理？有3种方式。第一个，购买新机的时候，请新机的业者协助回收；第二个方式，找清洁队或环保局到指定的地方做回收；第3个方式，找大丰环保到府清运回收。不管是老屋或是租屋处，都可以找我们清运哦。 找大丰环保回收的优点，像是一般清洁队、环保局并不会亲自到家里帮我们搬运，需要和他们预约时间，自行搬运到指定的地点。但如果找大丰环保的话，我们会亲自到家里帮您清运，不用自己搬下楼喽。回收家电需要费用吗？只要是符合环保署公告标准的大型家电，像是冰箱、冷气、洗衣机，有电梯者是可以免费到府回收的哦。不过像是楼梯搬运的话，会需要着收楼梯搬运费。 另外，像是电视，因为体积较庞大，所以需要另外着收清运费用。有收购2手家电吗？只要是5年内外观功能良好的大型家电，都可以提供照片还有产品的标签资讯给我们做免费的线上估价哦。家电给大丰回收会有回馈金吗？ 回收家电是没有回馈金的，不过会提供我们专属的 Z 币，像是冰箱、洗衣机会提供300 Z 币，冷气会提供500 Z 币，兑换的点数也可以到网页或 App 中兑换商品哦。如何预约家电回收服务呢？有3种方式，第一种方式拨打我们的电话0800000977，第2种方式上我们的 LINE 做咨询，第3种方式到大丰的官网去留下您的联系资料，我们就会联络您喽。 若是录到了现场报价与线上报价不符怎么办？如果现场有突发状况或是环境限制到，会另行估价收费。不过通常我们报价的费用和现场收费会是一样的哦。如果有问题，可以直接拨打0800000977与客服人员做确认。第一个，搬运的走道保持畅通；第二个，如果冰箱内有食物，要记得先把它清空。 最后一点，店员可以等我们到现场之后再拔除就可以了。可以做2点注意：第一个，如果需要额外拆除的话，可以在预约清运的时候一起附上图片去估价额外的拆除费用。第2点，如果室外机在外墙的，因为比较危险，所以也需要先提供图片，让我们评估可不可以进行施工哦。 有2点需要做事前准备，第一个一样是保持搬运的走道畅通。第2个，如果您的洗衣机有故障或是内部有积水、有杂物的，都要记得先清空哦。家电回收，请找最专业的 Zero， 可以上 LINE 官方账号预约，或是拨打0800000977咨询。如果有其他家电回收的疑难杂症，可以留言告诉我们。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 最后小彩蛋时间，只要在预约清运的时候说出是在 YouTube 00好回收好生活看到的话，就会加码送你小礼物哦。